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由三十刻度工作室制作，我是林雨，也是何家荣。625集。想到面罩男，林雨不由又想起了玫瑰那张魅惑的面容，想起了玫瑰那风情万种的一颦一笑。林雨下意识地摸了摸口袋中他留下的那把金锁，他不由摇头叹息，这个女人还真是让他难以忘怀呀，不知道她现在怎么样了。那我们下一步怎么办？韩冰问道。静观其变吧。林雨眯着眼睛，我相信这次没得手，张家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，是狐狸总会露出尾巴的。对了，得麻烦你帮我调查调查那些雇佣兵，说不定从他们身上能查出什么。不瞒你说，这帮人我们已经在查了，他们比我们想象的还要狡猾，暂时而言我们掌握他们的信息还极少。韩冰说道。我猜测可能是国际上知名的死士小队，至于具体的那还需要继续调查。死士小队？林雨想起那天那些毫不畏死的雇佣兵，倒是觉得这个名字极其贴切。嗯，这是上个世纪组建的，在国际上臭名昭著的一个雇佣兵组织。这帮人手段残忍，男女老幼全都不放过，而且很多时候他们执行任务所要的报酬并不是金钱，而是一些国家的机密情报。韩冰沉声说道。然后高价将这些信息贩卖给别国或者恐怖组织，亦或者留为私用，作为钳制其他国家的把柄。所以国际上虽然很多国家都想剿灭他们，但是同时又束手束脚的，这也是他们能一直发展到现在的原因。国家机密？林雨皱着眉头说道。这个罪名可不小啊。他暗想，如果要是张家以国家机密和这帮人做交易的话，那可就麻烦了。嗯，这件事我们会一直追查的，有结果肯定第一时间告诉你。韩冰冲他保证说道。好，有什么需要我配合的尽管开口。林雨点点头应了一声，接着韩冰便直接把林雨送回了家。林雨见时间有些晚了，怕惊扰到江岩和叶青梅，所以开门的声音非常小，进去的时候也是蹑手蹑脚的。见客厅和卫生间的灯都关着，林雨伸了个懒腰，便直接往卫生间走去。但是走到卫生间之后，他吓了一跳，因为他看到卫生间里面站着一个足足有2米多高的人。你是谁啊？林雨吓得喊了一声。等他喊完，那个人立马也惊呼一声，接着身子一歪，朝着林雨身上摔了过来。林雨这才发现那人脚下踩着两个叠着的凳子，他面色一变，急忙冲过去把那人横着抱住，顿时一阵温软滑嫩的触感传来，同时一股沁人的香味入鼻了。接着一个物体飞在地上，砰的一声砸碎，应该是一个灯泡。林雨怀中的人影听到声音立马抱住了他的身子，林雨猛地吸了一口，心中一颤，这股香气他熟悉，正是江岩前几天刚买的一款香奈儿的香水。林雨感受着手中的滑嫩大腿的触感，伸手在他大腿上掐一下，接着立马俯身在他湿热的嘴上亲了一口。他怀中那人立马发出一声惊呼。燕姐，换灯泡为什么不等我回来啊？林雨温柔地笑道。是我。林雨话音一落，突然传来了叶青梅的声音。林雨猛然间一惊，立马分辨出这是叶青梅的声音，双手不由一松，叶青梅的身子猛然往下一沉，她下意识地用脚一撑，但是地面太滑，身子一偏，哎呦一声一屁股坐倒在地上。学姐，你没事吧？林雨的心头一颤，暗骂自己一声真是该死，慌忙俯身去扶叶青梅。我的腰好像扭到了。叶青梅扶着林雨的手想要起来，但是腰上和臀部突然传来了一阵刺痛的感觉，根本用不上力。你别动，我来抱你。
林雨赶紧将他横着抱起来，快步地进了他的卧室。叶青梅的卧室开着灯，林雨这才发现刚才摔那一跤，叶青梅的睡裙都整个被拽到了小腹上面。叶青梅也注意到自己的窘态了，脸红得宛如熟透的苹果，双手一把将裙子往下拽去。林雨也不由得有些难为情，尤其是想起刚才自己不分青红皂白就亲了人家一口，心中有些自责，但是同时他又有些窃喜，有些回味刚才那种滑腻的香甜感觉。你还抱着我做什么？还不快把我放下。叶青梅见他还抱着他站在床边不动，脸红透了，别过头去轻声嘟囔了一声。学姐你别动啊，我给你检查检查，你那个什么，你扭哪儿了？林雨这才回过神来，赶紧将叶青梅放在床上，替她拉了拉脚下的裙摆。学姐，这疼吗？还是这儿？林雨伸手在叶青梅的腰上轻轻地按着。啊，疼。当林雨按到她右侧竖脊肌和臀大肌的时候，她不由吸了口冷气。没事，家里有我研制过的跌打酒，上次严姐扭伤到脚就是我给她治好的。这样我就让严姐过来帮你揉一下啊。林雨说着就要起身，毕竟位于脊柱两侧的竖脊肌还好说，林雨给她按按也无妨，但是臀大肌就不一样了，这种部位有些敏感，所以她决定把江岩叫过来。不用叫了，严岩没回来。叶青梅摇摇头。啊，没回来？林雨眉头一皱，焦急地说道，这都几点了还没回来啊？我给他打过电话，他们医院好像出医疗事故了。叶青梅点了点头。今晚上能不能回来还不一定。哦，是吗？那他怎么没跟我说一声啊？林雨微微一怔，心里不由有些担心。学姐，那你稍微等一下，我给他打个电话。说着林雨就掏出了手机给江岩打过去，不过很快电话就被挂了。过了没多久，江岩又发来了短信说，我晚上加班回不去了，你和青梅先睡吧。林雨赶紧给他回了一句，有事打电话。接着有些疑惑地冲叶青梅说道，学姐，你知不知道他们医院具体出了什么事儿啊？我也没太听清楚，好像是有几个孩子药物中毒。叶青梅急忙说道。哦，但愿事情不严重吧。林雨点点头，随后说道，那我先帮你擦药吧。嗯，好。叶青梅感觉到屁股上的痛感，不由得有些羞赧，心中本来想拒绝的，但是不知为何鬼使神差的她没有说出口。一向对男人心怀戒备的他，在这个世上唯一拒绝不了的男人就是林雨了。林雨回房间取了跌打酒，叶青梅早就已经将身子趴在床上，因为紧张，两条细长白皙的腿绷得笔直。学姐，那个我开始给你擦跌打酒了啊，不过得把你这个裙子往上掀一掀。林雨脸微微一红，有些难为情地说道。嗯。叶青梅声如细纹般地回答一声，脸烧得赤红，心里暗骂林雨笨蛋，要掀你就直接掀呗，干嘛还要先说出来。她之所以趴下就是为了免去这个环节，结果林雨还非得说出来，毕竟人家是一个女孩子，被一个男人说要掀衣服，她还得点头答应，想想就要羞死了。再见。